6月25的時陣呢，落大雨害台北內湖一寡所在地的淹水。今仔日呢，這台北市環保局就趕緊來拼水溝啊，公園處也有修剪樹啊。另外講，就這北北基桃敢是有機會來放這風台架咧？台北市長蔣萬安強調，會遵照這標準來決定，也會和北北基桃討論交換意見。環保局的人員是加強清溝啊，全力做好風台整備。包圍風台是詳細正明，加上進前0625的大水雨，造成內湖部分地區攏淹水。民眾攏講希望賣過淹嘛。這一次該淹的都淹走了，沒有什麼可以淹了。有清雨，大概不會淹了啦。以前有預計過的，我們也會列為要重點的區域，市場周邊、捷運還有百貨公司。這些的區域我們也會做加強的巡檢跟清疏的工作。市府吳家大意完成台北市50個土石流、尖細溪流和地方地的清除工作，也針對台北市12個邊坡，已經準備人力和設備。頂擺淹水淹到真嚴重的內湖區金龍里，已經移墾150包的沙包，讓民眾攏總提了。再別擱送300包過去。台北市長蔣萬安早起主持包圍風台整備會議的時陣講，這擺風台差不多是等於2015年的蘇迪力風台，因當陣路邊的牆也是倒3000多張，因應強台包圍公園處嘛專門來動員。我們現在道路上應該有將近20組的一個工班，預計本周會再完成2000棵樹木的一個修剪。包圍我台灣是愈來愈近，新北市政府是加強地勢較低、較會淹水的所在的整備，而且強化土石流尖細區、崩塌地和坡地災害防範措施。基隆市長謝國良早起嘛到東勢抽水站視察抽水站風台整備，要求全面戒備，確保抽排系統正常運作。如臨大敵嚴陣以待。那所以我們連續3天都跟公務處針對邊坡抽水站清淤的部分，也請環保局的同仁積極來進行。尤其新北市的山區雨量是豪大雨的等級，像我昨天到溫仔郡，都是看防災準備的情形。氣象署預估拜5、拜6，也是包圍風台影響台灣上明顯的時陣，各界關注北北基桃，更有機會來放風台架。根據過去的慣例，我們是在前一天晚上的8點前，我們先跟各縣市討論、交換意見。台北市我們一般還是會以整天為原則。盡量跟基北的我自己有利。因為基隆市進前才宣布調整大雨停班停課的標準，讓外界關注講，這擺敢會和北北桃是採取無共步的做法。對這謝國良表示講，停班停課嘛是會和台北市、新北市和桃園市密切來聯絡，由4個市長做伙討論、做伙來決策。記者綜合報道。